在未来的世界里，科技高度发达，人类已经完全掌握了基因技术，所有人一出生就被划为了369等，基因好的备受宠爱，基因差的备受欺辱。父母可以通过基因技术生产出想要的孩子，这其中包括性别、相貌、肤色，甚至是智商。不过我们的男主文森特就不是那么幸运了，他是父母无意间的产物，是自然生产而来，因此像文森特这样的人又被称之为瑕疵人。毫无疑问，文森特一出生就相当于被判处了死刑。 Heart disorder, 99% probability, life expectancy, 30.2 years. 就连幼儿园也没有一个愿意收他，这样的人生真是令人绝望的窒息。文森特的父母也觉得大号算是废了，于是父母二人又创建了个小号。不久之后，文森特的弟弟安东出生了。安东是父母通过基因改造诞生的，拥有着完美基因。不得不说，基因的力量真是不可思议。弟弟从小聪明伶俐，长相乖巧，深得父母的喜爱。在身体发育上，弟弟也是后来者居上，在身高上压文森特半头。文森特曾和弟弟比赛游泳，这是一场属于勇敢者的较量，两人一同开始向前游泳，谁先因为体力不支或者胆怯返回，那么谁就输了。尽管每次文森特都竭尽全力，但遗憾的是每次都输给了弟弟。难道优良基因真的是不可战胜的吗？文森特不相信命，既然一次不行，那就2次，2次不行，那就3次，直到成功为止。他的字典里好像就没有放弃。你还记得儿时的梦想吗？是不是早已忘记？但文森特不一样，为了实现梦想，他甘愿献出一切。文森特从小就对天文学感兴趣，他做梦都想成为宇航员，飞入太空。可是父母却都不相信，他们认为以文森特的基因最多只能上太空扫厕所。但梦想的可贵之处不就是挑战不可能吗？之后的日子里，文森特也一直高要求自己，锻炼学习，学习锻炼，数十天如一日。他靠着努力，最终成功来到了宇航员的面试环节。可满心欢喜却扑的一空，原来面试官根本就不看简历，不看人品，面试官只是拿了一个尿检杯让他尿检。航天局是不会要一个瑕疵人的。文森特垂着脑袋走出了面试官的房间。这天是两兄弟最后一次比拼，文森特恨透了这个不公的世界，他卯足了劲向前游去，努力不会白费。这一次奇迹终于发生了，文森特第一次超过了弟弟，弟弟体力不支，竟然差点溺水。救下弟弟之后，他长叹一口气，他知道自己的努力见效了。重拾信心之后，文森特回到家中，他默默地撕掉了家庭照中的自己，随后便毅然决然地踏出家门。这次他将不留后路地全力逐梦。文森特当上了宇航局中的清洁工，这只是他计划中的一步。他开始疯狂地学习，疯狂地锻炼，他早已将航天相关的书籍牢记在心。可这又有什么用？一个瑕疵人身份就足以毁掉一切。文森特真的是所有方法都试了，但是却连一个面试的机会都没有。不甘心的文森特决定放手一搏，他联系到了一个伪造身份的中介，中介给他找的人叫杰罗姆。杰罗姆有着上等优良的基因，他曾是游泳运动员，本应该在赛场上大放异彩，但一次车祸彻底让他成为了废人。杰罗姆表示可以将自己身份借给文森特，为他提供血液、尿液、头发等一系列验明身份的东西，而文森特则需要赚钱给杰罗姆花。接着他就进行了一系列外形上的改造，修整发型、牙齿矫正、戴隐形眼镜，总之怎么像杰罗姆就怎么改造。可现在还有一个问题，优良基因的杰罗姆足足比文森特高了10公分，他又强忍剧痛做了断骨增高手术。至此，文森特终于看着和杰罗姆大差不差了。凭借着杰罗姆的身份和基因，他终于顺利地过了航天局的面试。早已将努力当成习惯的文森特在航天局如鱼得水，不仅得到上司赏识，还成为了探险星球的最佳人选。可就在文森特的梦想马上就要实现时，意外却陡然发生，文森特的一个上司主管被杀害了。原本这事和他关系不大，但不幸的是他在现场不小心落下了一根自己的眼睫毛。根据警方的比对结果得知，睫毛是几年前在这里工作的瑕疵人文森特。最要命的是基因检测到有隐性的暴力基因，这下文森特成了最大的嫌疑人。好巧不巧，负责此案的正是他的弟弟。一看到弟弟出现，他立刻就慌了。虽说现在文森特的样貌改变了很多，但是遇到熟人还是很有可能会被认出来的。他越想越怕，回到家中，文森特立马开始将血清和尿液通通倒掉。这时却遭到了杰罗姆的反对。When they look at you, they don't see you anymore, they only see me. 杰罗姆为了说服文森特，告诉了他一个一直隐藏在心底的秘密。原来杰罗姆那次的车祸不是意外，而杰罗姆的瘫痪全是他自己导致的。他从小自命清高，高傲无比，他有着优越的基因，他的人生一直都是那么的完美。直到一次重要的比赛，他只得了银牌，他无法接受这个事实，于是便自杀但未遂，这才导致瘫痪的结果。可现如今，文森特凭借他的身份做到了更优秀的地步，文森特的梦想在不知不觉中也变成了他的梦想。眼看梦想就要实现，又怎能半途而废？文森特很快就恢复了理智。接下来的日子里，他像往常一样吃饭工作。文森特和艾琳的关系也逐渐暧昧。这天晚上，两人正在约会，却不巧碰到警方检查。
警方要求检查唾液，这可急坏了文森特。这次纯属意料之外，他没有做任何准备。情急之下，他说自己刚和女友接吻，不如做血液检查。他用早已准备好的血液样本，这才逃过一劫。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航天局中，警方再次发现端倪。原来警方在文森特喝水的杯子中检测到了他的基因。这次警方决定对航天局所有人员进行静脉抽血，不过这可难不倒他。人生如戏，全靠演技。就在抽血时，文森特猛然跳起。Damn! Jerome, I'm sorry. Bro, what are you out of practice some more? Here, let me look at that. Yeah, it's alright, it's alright. Luckily, it looks as though we have enough. 不得不说，文森特这演技真是一流。这次轮到警方郁闷了，明明再次做了全面的检查，但结果还是一无所获。明明每个环节都严格把关，究竟是哪里不对？警方不信邪，想要再来一次检查，但这次却被局长拒绝了。因为现在离发射仅剩2天，而飞船的发射窗口区70年才有一次，因此局长说什么也不会同意。文森特紧绷的心终于放松下来。这边文森特和艾琳的约会正如火如荼地进行着，谁知却遭到警方突击检查。此时的文森特是毫无准备，无奈之下他只好铤而走险。他逃到后门，对着警察就是一顿暴揍。可警方何其聪明，提取了被打警方嘴中的唾液，一经比对发现正是文森特。此刻就算艾琳再傻也明白了些什么，而安东也觉得所有的事情不可能都是巧合。于是第二天安东就找到了艾琳，他要求一同前往杰罗姆家看个究竟。文森特连忙打电话给杰罗姆，成败在此一举。自从杰罗姆瘫痪后就一蹶不振，更是从来没有上过楼。可如今为了文森特，也是为了曾经自己的梦想，杰罗姆眼神决然，纵身向前一扑。他忍受着剧痛，靠着双臂一点一点地向上爬去。这螺旋状的楼梯或许就是导演在暗示基因不可战胜吧。终于在最后一刻，杰罗姆平复心态，整理着装，以最正常的状态坐到了安东面前。安东决定当场抽血，杰罗姆直接伸出手臂，检测结果毫无问题。等安东不甘地走后，一直躲在楼下的文森特才走了上来，并终于向女友坦白了他真正的身份。 Whatever you want to call it, but I am not a murderer. You're a godchild? Aren't you, Irene? They have got you looking so hard for any flaw that after a while, that's all that you see. For whatever it's worth, I'm here to tell you that it is possible. It is possible. 艾琳听后还是没办法接受，因为她爱上的一直都是那个完美的男人。而此时安东那边也接通了警局打来的电话，原来凶手已经落网，凶手不是文森特而是局长。原来局长毕生的愿望就是这次成功发射，而那个主管却百般阻挠，机会一旦错过就要再等70年，可局长还能活多久呢？于是局长这才将主管杀害。至此真相大白，文森特的嫌疑也已经被彻底洗脱。时隔多年，兄弟俩这才重新见面。 Do you have any idea what it took to get in here? Is that the only way you can succeed, is to see me fail? Telling you. God, even you are gonna tell me what I can and can't do now? 安东对哥哥很不服气，凭什么一个瑕疵人能够战胜他？安东也一直对当年的游泳比赛耿耿于怀，他要求两人再进行一场较量。文森特又岂会不答应呢？夜晚海浪波涛汹涌，可兄弟二人却毫不犹豫地跳入海中，两人都拼尽全力地向前游去。但文森特早已不是曾经的自己，他能赢一次就能赢2次，毫无悬念。这次依旧是他坚持到了最后。 You wanna know how I did it? This is how I did it, Anton. I never saved anything for the swim back. 正是因为文森特破釜沉舟才能勇往直前，他第2次就下了弟弟。这天是文森特作为宇航员升空的日子，杰罗姆早已为文森特准备了大量血液，这些足够他用一辈子了。杰罗姆还告诉他自己要去远行了，并且他很感谢文森特。 I only lent you my body. You lent me your dream. 文森特来到发射处准备登机，可就在这时，航天局竟然又安排了尿检。他毫无准备，但却没有慌张，他坦然地看着属于自己的头像。奇迹发生了，医生将他的检测结果修改，为了合格。 For future reference, right-handed men don't hold it with their left. 原来医生一直都知道他的真实身份，但他却一直包庇。医生的孩子有一个梦想，那就是成为一个宇航员。许多瑕疵人都有梦想，但是他们都不知道能不能实现。而现在文森特这样的瑕疵人站了出来，他告诉大家，梦想不仅仅是一个梦，它是能够实现的。医生不仅是告诫自己的孩子，也是告诫我们，当你足够努力，全世界都会为你让步。文森特终于踏上了最后的发射台。与此同时，杰罗姆却来到了焚烧炉。杰罗姆骗了文森特，他不是要去远行，而是已经下定决心放弃生命。杰罗姆知道，只有自己完完全全的消失，文森特才能真正的以他的身份活下去。杰罗姆带上了自己的银牌，熊熊巨火在火箭底部燃起，
火箭完美升空，而焚烧炉中的杰罗姆也被火光吞噬，身前的银牌在烈火之中闪耀着淡淡金光。属于文森特的故事也到此结束。在浩渺星空下，每一个灵魂都闪烁着不灭的光芒，每个被贴上瑕疵标签的生命都孕育着颠覆命运的力量。文森特用不屈的拼搏向我们证明，尽管天生劣势让他饱尝苦涩，但每一次跌倒与超越都让希望之光更加明亮。文森特用他不屈的努力和对梦想的执着告诉我们，失败并非终点，而是催生重生的契机。每一次跌倒都孕育着向上攀登的力量，正如那微弱却坚定的星光。每一个不被定义的生命终会在努力中绽放独属于自己的光芒。看电影，找驰名，持续更新紧张有趣的好电影。